也是我治愈的藥。当生活变得越来越无聊，西城，西城，快过来！日子越来越少，怎么了？给我最温暖的怀抱，也给我最阳光的笑。真的好美。感谢曾经有过那么多争吵，锦溪，才换来如今彼此相信我，相互依靠。我一定会帮你找到四叶草。有那么多的人来了又去了，那么多缘分相聚又散掉。感谢曾经有过那么多胡闹，才换来如今的回忆，割舍不掉。愿我的幸福成为你的骄傲，因为你的好别人给不了。少夫人，少爷说了，你的脚还没好呢，要多注意休息啊。老在屋里闷着也不舒服啊，出来透透气呗。其实我觉得也快好了。哎，那大少爷有没有说他今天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少爷他没有特别的交代。少夫人，外面有个人说是您父亲想见您。您又过来找我干什么？啊，女儿啊，我现在倒觉得有个有钱的女婿真不错。爸爸好长时间没睡着了，刚才睡真香。你又打什么如意算盘了？不是上次我找你要20万，你没给我，我等半天，人顾西城爽快，派人给你爸送了20万的支票。你说什么？顾西城给你20万？啊，不可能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他要不给我送支票，你以为？